你们家的滚筒洗衣机在洗衣服的时候也是这个声音吗？Hello， 大家好，我还是你们喜欢的大瑞瑞。今天清洗维修一台滚筒洗衣机，维修的问题是脱水的时候噪音特别的大，楼上楼下都可以听到。一会儿跟随我的视频，咱把它拆开，看看到底是怎么回事。首先把上盖打开，把后面的固定螺丝拧下来，往后一错，这个上盖就打开了。然后把洗涤盒的抽屉取下来，之后把电脑板的固定螺丝取下来，然后这个轻轻往外的拔就可以取下来了。然后把这个电脑板上面的所有插件都拔下来，这个就不用拍照了，因为它每个大小都是不一样的，你想插错也插不错的。这个门打开来，咱们拿1字螺丝刀别住这个钢圈，往外抽它，就可以取下来了。把这个胶圈往里头塞进它，把门锁的固定螺丝拧下来，然后咱们取门，把这个门上面的固定螺丝都拧下来，把这个洗衣机轻轻的放下。取这个门的时候，往上提它，往外掰它，把这个抽出来，这个门就取下来了。然后咱把这些连接管都拆下来，这上面的也是，把这些进水管都拆下来，把底下这个大管取下来。接下来咱们取配重，卸下来的配重，如果怕记不清方向的，可以在上面写上左右。咱把加热管的电源拔下来。之后把底下的排水管也卸下来，然后把这个缸外围的这些螺丝全部取下来，这样这个外头可以取下来了。看看这个洗衣机并不是很脏，但是这里头都发霉了，有一股霉味儿。然后咱们来到洗衣机的后面，把这个后盖打开，把皮带抽出来，把皮带轮的固定螺丝拧下来，这样这个皮带轮就可以拿下来了。咱们拿皮锤已经把3脚架的轴砸进去了，现在取这个缸，这个内筒已经取出来了啊。咱们现在看看到底是怎么回事。这个洗衣机的噪音这么大，看看这个水封了吗？已经这样了。这个轴承部分已经进水了，咱们转一下，看到了吗？这个轴承是坏的。确定了问题是轴承这里，咱们现在把2个轴承1个水封卸下来。来，咱们看看这个轴承出来了没有？看看这个轴承已经出来了一点，咱们现在继续击打它。看看轴承这里面全是水。看看这个轴承就已经卸下来了，这个里面全是水，看看这里头，这都是水。因为一会儿需要更换轴承，咱们现在把这半边缸也取下来，方便咱们接下来的继续操作。先把这个配重取下来，咱们卸下这半缸的时候，一定要注意这个弹簧的位置，看到了吗？这个就是朝外，但是呢，这个钩子它就是朝内的，咱们一定要记清楚它的朝向。两边的弹簧都取下来啊，咱们现在把这个后缸也取下来。咱们现在把这个电机上面的插件拔下来，接下来咱把这个电机取下来，这样这个电机就可以卸下来了。然后咱把这个皮圈卸下来，这台滚筒洗衣机就已经都拆完了，最脏的部分看看。然后打开我的好伙伴，咱们现在打开高压模式开始清洗。来看一下，这台滚筒洗衣机就已经全拆清洗完成了。咱们现在开始安装新的轴承，先把轴承的里面这个部分抹上点黄油，把这新的轴承放在上面，拿出咱们这个胶棒，把它砸进去，然后咱把这个油封上，接下来反过来上后面的轴承，也是先把里面擦干净，抹上黄油，把轴承装上。这个轴承已经上好了，接下来咱们开始回装电机，把这个螺丝固定好。接下来咱们开始回装这个里面这个桶，咱们先上弹簧，然后咱们再上底下这2根杆儿。这2个杆儿上完以后，咱们把电机的电源线插上。接下来咱们开始回装这个内筒，上内筒之前
先把水封的这个部位抹上点黄油，然后呢，把三脚架这个轴的部分也抹上点黄油，这样咱们就可以开始回装这个内筒了。接下来回装这个皮带轮，先把螺丝拧上点劲儿，这样这个皮带轮就上好了。咱们转动一下，然后上皮带，然后呢，咱们拿易拉德固定上这些线，然后咱把这个皮圈回装上。上这个皮圈的时候，一定要把位置上好，这个圈就上好了。然后咱们把这个钢圈固定的钢圈再装上，把这上面的固定螺丝拧紧。然后拧紧这个螺丝以后啊，咱们顺着这个圈检查一下，看看有没有地方没有上好。好，没问题。然后咱们开始回装这个外壳，把这外圈所有的螺丝都拧紧了。然后把加热管的电源插上，然后把这底下的排水管装好。接下来咱们开始上这个配重，把上面的固定螺丝拧紧。咱们拧这个配重上面的螺丝的时候，一定要拧紧了，不然的话，它到时候甩起来，这个螺丝跟这个配重就该有敲打的声音了。然后咱们开始回装这个门，先把这个应急开关的拉销给它搁进去，把这个气垫锁固定上。看到这儿了吗？咱们把门卡到这里头，两边都卡住，这样这个门就上好了。咱们把这个螺丝拧回去，把皮圈给它抻出来。接下来咱们回装这个电脑板，把这上面的插件都插上，这样这个电脑板就可以装回去了。然后把这个胶圈装好，把这个固定的钢圈装回来，手压着这儿，然后拿1字的螺丝刀撬进去，慢慢的往下压，很容易就把它装回来了。然后咱把这个上盖装上，把洗涤盒的抽屉装回来。这台滚筒洗衣机就已经清洗组装好了，现在正在试机。试机没问题，这个噪音也已经解决了。喜欢我的，给我留个双击，留个关注，带你了解不一样的家电清洗。